最近金门渔船事件呢闹得很大，那这件事情闹到如今这个地步呢，是蛮出乎我的意料的。至少呢有3个情况出乎我的意料。首先呢是台湾的海巡署胆子大到出乎我的意料。我并不是要去贬低台湾，只是从现实的角度来说呢，大陆本身的军事实力就非常强大，而金门呢又靠大陆非常的近，海巡署呢居然敢在大陆眼皮子底下这样的对大陆移民，这个勇气呢不是一般的大。这是第一个出乎我的意料。第二个出乎我意料的地方呢，是国台办最初的回应。那国台办的回应里呢，除了谴责和要求台湾查明真相外，居然花了小半的篇幅在谈两岸一家亲，最后不痛不痒的来了句台湾应该确保大陆渔民的人身安全，杜绝此类事情再度发生。既没有对台湾海巡署在金门海域的执法权做出质疑，也没有要台湾交出凶手之类的。以最近几年中国涉外机构的鹰派作风来讲呢，国台办的回应可以说是弱到了爆。那这个是第二个出乎我的意料。第3个出乎我意料的呢，是台湾方面的回应。台湾陆委会呢，马上就对国台办的发言做出了回应，说海巡署人员依法执行公务过程并无不当，他们希望中国的主管单位能够对大陆的民众加以约束。在中国这边说两岸一家亲故意避过法律这个不能上称的事情之后呢，陆委会反而在那边强调法律，而且那个意思呢是你们的人死了也是白死。既然你非要上称，而且毫无道歉的意愿，那么就没有什么所谓的禁限制水域了嘛。那因此后面发生的事情呢，我反而就不意外了。既然你台湾那么强硬，那大陆当然就不给面子了，那开始在金门附近各种施压，然后呢台湾那边又委屈巴巴的说，哎呀你又欺负我，你这个大恶霸，那这个呢就都属于常规套路了。那这件事情里最惨的人呢，肯定是那2个渔民。台湾呢确实是公布了他们的禁限制水域，早在1992年的时候呢，中华民国的国防部就已经把这个图给做出来了，那其中包括金门附近的水域。但是我们说两岸的事情那有时候讲道理讲法律呢说不清楚。这个禁限制水域呢，我认为它不是个大陆承认的法律，但是应该呢是一个默契。为了维持两岸的稳定，大陆可能默认了台湾划出的禁限制水域，但是呢台湾拿到台面上来讲，大陆是不会承认的。而且我想抛开法律这个事儿聊一下就哪怕台湾是一个国家，那其他国家的渔民越线打鱼，可能确实触犯了台湾的法律，但是你就这样把别人弄死了，是不是有点过分了？这就是执法过当了嘛，你放到哪个国家都说不过去那你就是去朝鲜也不至于弄出人命吧。那第2个惨的是谁呢？金门的人民。从国台办最初的回应来看呢，中国这边是不想把事情闹大的，台湾那边呢如果说点软话，那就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了嘛。结果谁也没想到台湾会这么强硬，结果海巡署那边弄出了事儿，拍拍屁股走人了，那金门人民就惨了。大陆这边呢，他就只能揪着金门人干嘛。那第3惨的是谁呢？共产党呗。共产党想去折腾金门的百姓吗？那当然不想。金门的百姓对大陆是很有好感的，要是可以做统一公投，金门投统一的比例肯定更高。对于这些对大陆充满善意的金门百姓，共产党想伤害他们吗？当然不想那伤害他们只会让共产党在台湾少的可怜的支持率进一步降低。那我想这也是共产党最初想要低调处理这件事情的一个原因。但是民进党人多聪明那经常能打出一些很伤共产党的小战术，逼得共产党呢通过惩罚台湾人来为他们获得支持。但是民进党的这个党在战略上一直就很拉胯只喜欢解决眼前的小麻烦，而不顾未来的大麻烦。这种自作聪明呢，最终又会反馈到台湾人民的身上，也就是第4惨，台湾人民。大部分的台湾人呢都不想统一是吧？但是民进党的这个作为呢，可能又让统一更进一步。这个呢咱们等一下讨论。我们可以通过共产党对每次事件的利用得出这个结论。民进党呢真的是一个神奇的政党把执政党呢做成了常年的在野党。都说这个当家不闹事儿，民进党呢是不闹事不舒服。我这2天跟朋友聊网红圈的一些网红为了流量不择手段时呢，突然灵光一闪从执政党的角度呢无法理解民进党，但是如果从网红的角度去看呢，民进党的各种操作那不就是网红操作嘛？那我愿称民进党为中国第1网红党。开玩笑的说完了，我也不想再激化矛盾了。那只希望民进党的官员呢，在这个时候呢，可以少说点话，不要让这个事态再扩大化下去。目前把这个事儿闹大对两岸呢都不是好事儿。沟通的管道呢，该用就用起来。那这种时候呢，不要再继续打压国民党了，先让两岸呢回到原来的默契。虽然我估计呢是回不去了，但是呢也要尽快建立新的默契。目前大陆这边的官方回复是，我们和台湾没有任何默契。什么禁限制水域，什么海峡中线都不存在。台湾那边呢也是各种嘴硬。那么两岸之间到底有没有默契呢？或者说每次的默契是怎么被打破的呢？咱们呢把这些年两岸的默契史和打破默契史聊一遍，大家就明白了。那时间有限今天呢先把精力主要集中在海峡中线的默契变化上。咱们先把时间呢往前推得久一些。我认为当国民党刚逃去台湾的时候呢，两岸是没有默契的。老毛呢是一门心思想要消灭老蒋，收复台湾的。
这首先呢和两岸在军事实力上的强弱有关。解放战争后期呢，国民党基本上是兵败如山倒，被共产党呢打得军心尽失。除了两党本身的基因不同外呢，他们背后的投资人也有很大的分别。苏联呢是下了大力气支援共产党的，但是美国这边呢，由于新总统杜鲁门对国民党的厌恶，选择减少了对国民党的援助。那甚至在国民党逃去台湾后，杜鲁门呢也表示，福尔摩沙的资源足以使他们得到他们认为保卫该岛所必需的物资，并且在1950年1月5日发表了对台湾政策的正式声明，说美国目前无意在福尔摩沙获得特别权利或建立军事基地，美国亦无意使用武力干预现在的局势。这其实呢就是美国最初在台湾问题上的选择，根本不想管，并且呢美国的这些言论还都是发生在金门战役之后。金门战役呢我们以前也讲过就是大陆这边轻敌了，运输能力太差，导致兵力上不去金门，被岛上的国军呢包了饺子。金门呢对于国民党的军心非常重要，因为一旦失去了金门，国民党呢就失去了进攻大陆的桥头堡。几百万的国军之所以愿意憋在台湾岛上，就是因为觉得未来有一天还可以反攻大陆。一旦失去了回大陆的希望，在当时国民党自身可能就要崩溃了。但是由于金门离大陆近，离台湾远，那即便大陆这边失败了一次，那后续还可以进攻无数次，迟早能攻下来。不过之后呢，中国开始了抗美援朝，杜鲁门呢正式派遣了第7舰队进入台湾海峡。可能大家会以为说这是杜鲁门要保护中华民国不完全是不然蒋介石呢就不会天天在日记里骂他了。那当时中共呢是把主要精力都集中在了朝鲜，蒋介石呢认为是个机会，想要反攻大陆。说实话呢，那确实是可以一试的毕竟台湾岛上呢屯了上百万的正规军，但是杜鲁门呢非常不希望蒋介石反攻大陆，怕国军呢把美军给带沟里了。一个南韩于南已经很累了再加一个猪队友，美国怕自己现在亚洲跑不脱了。所以当时第7舰队来台湾呢是带着任务的，那就是阻止两岸发生任何一切有可能的军事冲突，也就是所谓的台湾海峡的中立化。这也是蒋介石恨了杜鲁门一辈子的原因那一直到1953年奥森豪威尔就任美国新一任总统，情况呢才发生了比较大的变化。1953年2月2日，艾森豪威尔发表了国会国情咨文，宣布解除台湾海峡的中立化。那这个政策呢也被大陆方面呢称为放蒋出笼，因为奥森豪威尔的这个去中立化呢是在继续阻止中共进攻台湾的前提下，不再限制国民党反攻大陆，并且呢开始对台湾进行大量的军售。一边呢是老毛想解放台湾同胞，一边呢是老蒋想解放大陆沦陷区，那双方呢是没有共识的，所以呢也就没有任何默契。默契的逐渐出现呢始于中美共同防御条约。1954年12月，美国与中华民国缔结了中美共同防御条约。那所谓的共同防御条约呢，就是如果中华人民共和国要来打中华民国了，那就相当于对老美宣战。中国肯定是不愿意承认说，因为美国正式开始保护台湾了所以呢就只能放弃收复台湾但是我认为呢这个就是现实。那这个默契有啥关系呢？那咱们还要讲一下这个中美共同防御条约。那这个条约呢不包括金门。那为什么不包括金门呢？老美呢有3个考量。那一个呢是因为金门的地理位置易攻难守，那很容易陷入葫芦娃救爷爷的窘境。第二呢则是国民党有金门在就还有反攻大陆的希望。那一旦未来国民党真的反攻大陆，和共产党正面战场干起来了，那有可能把美国拖下水。那所以最好呢是国民党能放弃各种外岛，在台湾独立。那既然说到独立那就又涉及到第3个问题了。金门呢是属于福建省，如果中华民国呢同时拥有福建和台湾，那怎么以台湾的名义独立呢？那聪明的台湾朋友可能会说以中华民国的名义独立那可是中华民国它用不着独立这个海棠秋叶图上写着你的国名那你看共产党他从来只是说台湾不是一个国家，他可没有否认过中华民国的存在所以金门对于想独立的台湾人以及美国人来说呢就是一个累赘。那说到这里大家可能就可以理解为什么民进党会这么对金门人了。说穿了呢，他们呢没有把金门人当自己人，反而呢是把他们当成独立的绊脚石了。那因此呢，一些大陆的朋友也不要因为海巡署是在金门附近执法的，就把气呢都撒到金门人身上，那真的呢就是找错对象了。我这里呢就不想说什么阴谋论了反正今天这事儿呢肯定不是金门人想要的。当然金门呢也因为这个特殊的政治属性被大陆搞得很惨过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出来之后呢，只要美国人想逼蒋介石独立了，毛泽东呢就往金门打炮，或者美国呢在世界上欺负其他无产阶级国家了，毛泽东呢又会往金门打炮。但是呢就是不收复台湾就是泡着玩，而且毛泽东这炮打的呢还让蒋介石很舒服我认为金门的存在呢就是两岸之间的一个默契，这个默契呢就是两岸同属一中。那两岸的默契当然不止一个金门，那我估计大家经常听说海峡中线这个词，但是呢应该不知道海峡中线是怎么出来的。海峡中线呢其实出现的非常随意而且呢在它出现之后的几十年呢才成为了两岸的默契。按照中华民国海军中将葛敦华在他的访谈录里的说法
1955年，依据中美共同防御条约，美国在台湾呢设立了美军协防台湾司令部，可以说呢就是在台湾的太上皇组织了。在这个司令部里呢，有一个叫做戴维斯的参谋军官，他在地图上呢就沿着福建和台湾中间画了条线。这条线呢就是台海中线，那也叫做戴维斯中线。有关戴维斯中线呢，台湾官方并不愿意承认葛东华的说法因为呢一个参谋军官就能定这么大的事儿呢，存在矮化中华民国的意味。因为按照中国人的理解呢，参谋就跟个师爷或者幕僚差不多这么个小咖就能定这么大的事儿，不把中华民国当回事儿嘛？所以台湾的说法是呢，这个中线呢确实是戴维斯这个人定的，但是呢他是空军的将军不是小咖。他对美国的驻台空军下达了命令，说如果解放军的军机或者船舰越过了海峡中线，而且判明解放军具有敌意的话，协防台湾的美军就可以对解放军开火，所以呢被称之为戴维斯中线。我就去查了一下这个戴维斯的信息确实有这么个人。1954年到1955年之间呢，他在东京担任作战和训练主任。我猜呢，这个就是为什么葛将军叫他这个参谋的原因1955年的时候呢，他又兼任了台北第13空军特遣队司令。他的军衔呢是个准将，那这么看呢，他确实是个官儿，但是我觉得准将呢还不能算高级军官。中华民国的海峡中线我总觉得让一个准将来定呢，稍微是有一点敷衍了不过这条中线在当时呢用处也不大，说穿了呢，以当时大陆的这个海空军的能力还穿不过海峡中线。美国人画这条线呢，是告诉国民党，他们会在线的东边保护他们，并且呢，他们不会阻止国民党越过这条线去进攻大陆。在这种不公平的状态下呢，两岸是很难形成默契的。那大陆这边希不希望和台湾形成台海中线的默契呢？我是说互不打扰的那种在这个时候，我认为共产党是非常希望的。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想一个问题就为什么曾经的共和国长子东北现在会比东南沿海差这么多？很多人呢，这个分析了一堆什么东北人怎么样，南方人如何，南方的政府又怎么样有一定道理，但是我觉得呢没说到点子上来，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个重要吹点全世界呢都是沿海城市更为发达，因为气候更好，交通运输更方便。你去看看美国，最牛逼的城市群呢都是在东西两个海岸。东北冷成的鸟样又没几个港口，它本来就不适合搞经济这个是先天的基因决定的。所以分析现在东北为什么不如南方根本没必要。问题应该是为什么当年东北那么牛逼？苏联的援助当然是一个原因，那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呢因为太没面子了所以共产党呢一般不愿意说，那就是台湾对大陆东南沿海省份的封锁。你可能很难想象中国有这么长的海岸线，但是在建国后的差不多20年里呢，南北港口是不能通航的。不要说军用船只了连商船都不能走。在逃亡台湾后呢，台湾颁布了戡乱时期截断匪区海上交通办法，不但不允许大陆的船只在各港口间通行，甚至国外的船只呢也不允许驶往大陆的港口。这个封锁有多夸张呢？那中国的舰队之间互相调小一点的船舰时呢，最常用的交通方式是铁路。所以说这个时候共产党呢是巴不得有个中线的，那反正台湾暂时也收不回来，而因为国民党的封锁呢，使得中国的沿海省份的经济一直发展不起来。那么到什么时候才发生了一点改变的呢？这个就要说到1965年的86海战了。当时台湾海军呢又搭载了点特种兵，准备呢对大陆实施名叫海啸1号的敌后迫害任务。那按照以往的经验呢，共产党这边的海军呢都不敢拿台湾海军怎么样的。那因为台湾的海军呢确实在吨位还有战斗力上呢都远超中国大陆。那这次任务的2艘军舰呢都是从美国收的淘汰货，那即便是淘汰货呢也比大陆的土产鱼雷舰要厉害多了。结果这次南海舰队倾巢出动，在福建南部的东山附近呢，用一群小船把国民党的2艘大舰给干沉了。那连带着呢，还干掉了国民党的一个海军少将胡家衡将军。这个是中华民国在1949年以来阵亡的最高军衔的海军军官。现在呢，我们在台湾的左营三角公园还可以看到胡家衡的纪念碑。这也应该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第一次在海军对战中战胜了中华民国。虽然说大陆这边呢是有心算无心，而且呢是集结了大半个南海舰队的主力在靠近大陆这边呢打的台湾的2艘大舰，但是呢这一战也说明了台湾的海军呢再也不能在大陆的海岸线上呢如入无人之境了。这之后的没多久呢，解放军的东海舰队又在崇武的东边对去金门接伤员的2艘国民党军舰呢进行袭击，最终呢又是小鱼雷艇立功，干掉了台湾的临淮舰。这2次海战当然不是说大陆的海军已经强过台湾海军了但是呢却说明台湾的海军呢已经不能再像中华人民共和国刚建国那会儿还占据绝对优势了。
在海峡中线的西边呢，中共的海军对国民党的海军已经初步具备了威胁，因此从这个时候起呢，台湾方面开始逐步丧失中线以西的制海权。那其实按照这个时候大陆海军的能力已经可以困死金门这样的岛屿了，但是大陆呢却没有这样做。那在这样一个背景下呢，中国觉得自己可以开辟南北航线了，不过呢还不是从台湾海峡里走的航线1966年5月，周恩来批准了交通部的开辟南北航线的报告，最终在1968年交通部选定了广州远洋运输公司的黎明号担任首航。在68年的4月，黎明号从广东湛江出发，由巴拉巴克海峡进入苏禄海，沿棉兰老岛北岸通过苏里高海峡、圣贝纳迪诺海峡进入太平洋，向东北呢折向日本沿海，过大隅海域进入东海，最终呢花了2个礼拜到达青岛港，航程4533海里。那虽然说中国在太平洋里绕了个大圈但是终于第一次完成了南北通航。不过呢，这还不能算是在海峡中线上的大突破，最大的变量呢还是来自于美国。1972年2月尼克松访华，中美开始合作反苏。到1974年呢，出现了一个新的契机。以前我做过一期视频就讲过中国和越南之间战争的前因后果。1973年呢，中美等列强在巴黎开了个和平大会，直接绕过了南北越，正式把越南一劈为二。美国从南越撤兵，中国呢则从北越撤兵，把主要的注意力呢放在苏联身上。美国在撤离的过程中呢，把不少先进的军舰留给了南越，那加上北越呢又不再进攻南越，因此南越呢就有那么点膨胀，开始在西沙群岛呢驱逐中国渔民，想要在事实上呢占领西沙群岛。那于是呢就造成了中国和南越在西沙群岛的冲突。靠南海舰队一支舰队呢还真有点拿不下南越的海军，那这个时候呢就需要东海舰队的支援了。按照以前来讲怎么过来呢？那小船肯定就是打包起来走铁路那大船呢出海绕圈，还放着被台湾海军打黑枪的风险但是这次不一样，鉴于中国大陆的海军已经具备了一定实力，那占据了部分中线以西的制海权，那加上中美呢又进入蜜月期，于是呢东海舰队选择穿越台湾海峡。1974年1月，东海舰队穿越台湾海峡，中华民国的海军全程监控，但是呢没有做出任何其他的军事反应。那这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海军舰队第一次通过了台湾海峡。其实在讲有关收复台湾的视频里我也说过，在中美关系改善后，尤其是中华民国被踢出联合国后呢，蒋氏父子呢其实就已经意识到了中华民国大势已去，那甚至呢动了谈判统一的念头。最终的一击呢是79年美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并且废止了曾经的中美共同防御条约。那所以两岸呢马上就开始形成了新的默契。1973年，中国的商用货轮呢也开始穿越台湾海峡。同年的9月，台湾终止了戡乱时期截断匪区海上交通办法。1983年，中国大陆的客轮呢也终于从台湾海峡西侧通航。1989年，在李登辉上台后，台湾的国防部颁布了加强海防警备工作实施计划，明确要求减少对大陆沿海侦巡频率，改以台湾本岛西海岸近海侦巡为重点。1992年，台湾又出了个禁限制水域图，也就包括我们开头讲的金门禁限制水域，那主要呢用来限制大陆的民用船只的限制范围。同年，中华人民共和国交通部呢也出了一个关于我商船航行于台湾海峡问题的批复，其中呢就要求大陆的商用船只不得进入海峡中线以东以及国民党驻守的岛屿的10海里以内的海域。这些岛屿呢当然也包括金门但是金门呢离厦门太近了，那10海里呢有些不合理具体大陆这边是怎么应对的呢，我就不知道了。那我比较倾向于大陆这边呢就是遵照了台湾的禁限制水域图，这基本上呢就确认了双方的制海权划分区域就差不多是一半一半。但是台湾的一些离岛呢，即便是在中线以西呢，依然拥有一些他们的制海权，并且呢大陆不会干扰台湾对这些离岛的后勤运输。那总的来说，整个80年代到90年代中期呢，应该是两岸最为和平的一个时期。大陆这边呢是专心搞钱，福建的地方官员呢恐怕是把这个吸引台商投资看得要比收复台湾更重，而台湾这边呢也是彻底放弃了反攻大陆的念头，两岸呢就形成了一个比较微妙的平衡。那另外有一点呢需要强调这个时候的海峡中线呢，国民党还是不承认的。那因为制空权呢还在台湾手上，中国的空军呢在这个时期不可以出海超过15海里的。那你一旦出了，台湾的空军呢就会过来把你逼退，你要是不退呢，他就要击落你。主要原因呢还是因为当时大陆的空军比台湾差了整整一代，所以这个时候的默契呢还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海峡中线。到了96年呢，又有默契被小小的打破了。1995年，李登辉呢在美国发表了中华民国在台湾的国家定位，那这个呢就是李登辉打破了国共之间的两岸同属一中的默契了。那你不仁我不义，那于是呢就出现了96年的台湾海峡导弹危机，就是共产党这边呢往台湾附近射导弹。那跟中线有啥关系呢？那射完导弹之后解放军的空军呢又开始做演习了。
他们没有直接去中线演，而在台湾海峡的南北2个进出口的中线上蹭啊，虽然只是蹭蹭呢，但是也是个小突破了。那到了99年，李登辉又提出了特殊的国与国关系，那差不多就是明着台独了。这几年的时间里呢，中国的空军呢已经有不少2代战机了，那实力呢有了质的飞跃。于是这次解放军的空军呢堂而皇之的出海，直接逼近真正的海峡中线。据说啊，就美国政府呢介入了这次危机，要求台湾呢把实际领空限缩到海峡中线以东。当时的中华民国政府呢无奈只得接受。那因此呢，现在有很多学者认为呢，海峡中线的正式形成呢源于李登辉的两国论，因为真正的全方位的中线呢是在这个时候形成的。那现在还有很多没啥文化的台湾名嘴也常常不懂装懂的来这么一句啊，但是通常呢他们都是理解反了，他们是以为两国论或者中线让大陆和台湾在台湾海峡平起平坐了。从结果上来看呢是这样的，但是他们忘了前提啊，在这之前台湾海峡的领海领空都属于中华民国啊，是被共产党慢慢蹭成一半的。李登辉之后呢是阿扁上台，那讲民进党那期我就说过了，那阿扁呢并不是个台独，他只是个政治投机者，但是阿扁非常精明，上台8年呢硬是没给共产党抓到什么大把柄，所以没给到共产党机会继续蹭。然后是马英九，那马英九也是牛人啊，那装的跟大陆很亲近，王毅找他提了几次开放海峡中线，也都被他打了个哈哈给混过去了。然后的大突破大家肯定也知道啊，拭目以待嘛。那别说中线了，那环岛来了一圈演习啊，这之后呢，这个台湾每逢有点重大活动，解放军的军机呢都会过来兜一圈。咱们纵观这个台湾海峡的历史，不难看出呢两岸的攻守之势的变化。最初国民党呢军心涣散，共产党呢是有一鼓作气拿下台湾的可能的，可惜呢没能抓住机会。接着国民党呢站稳脚跟，在台湾海峡呢压着大陆打了几十年，然后大陆的实力呢越来越强大，逐渐有了一席之力，再到势均力敌，以及今天的压着台湾打。共产党在对台的战略上呢很清晰啊，就是日蹭1厘米，给我个借口我就蹭2厘米。共产党每次蹭呢都是在打破默契，那或者呢我们也可以说是改变现状。每一次的改变呢，我们都可以把它当成多塔里的开团，优势的时候呢要想办法抓到机会打团，劣势的时候呢就得拖时间找机会。那为什么我说这个民进党的执政有利于两岸的统一呢？因为他们瞎呀，劣势局你居然选择主动开团，那估计呢是想着要么等裁判老美拔网线，要么呢就是有点抖 M， 对吧？生怕大陆不往里面继续蹭。那我想如果民进党这次学聪明点的话呢，那就应该及时止血，还让共产党少蹭一点。如果还继续口，那共产党呢可能真的会忍不住啊。